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空杯子。那我们今天来插一个倾斜型的瓶花作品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可以先订阅哦。那我们今天用到的花器是一个直筒型的陶制花瓶，先在瓶里面装好水。那这是一只雪柳。下方呢，用橡皮筋扎一扎，这样子可以固定它在花瓶里的位置啊。那这个是安娜菊哈，两只就足够了。那下面的叶子要把它剔掉，因为叶子在水里浸泡久了，很容易滋生细菌。那如果您家里有其他的花菜，也可以代替安娜菊哈。这个是绿色的小雏菊。那我们插在它的斜后方。目前我们的这个花呢，都是朝着左边倾斜的哈。然后我们再加两只雪松。第一只雪松呢，我们还是朝着同一个方向倾斜。那第二只雪松哈，再一只，这只雪松呢，我们把它朝着右方伸展出来。这样子可以平衡一下空间。那现在观察一下，其实这个作品的后方是有一点空的，所以后边的空间还需要补充。那我还是决定加一张龟背叶在后方，这样子它的空间呢一下子就饱满起来了。那再加一只这个菊叶，那枝条如果太生硬了，可以稍稍的把它揉一揉。现在呢，其实这个作品就算是完成了，但是如果为了它的这个流动感哈，更有意趣这个作品，那我们再加一只这个雪柳在正面，而且是下垂的这个方向，那这个作品一下子它就灵动起来了。最后我们给它喷点水，这个作品就完成了。那如果您在家里有一些简单的花材，也可以尝试一下这个倾斜型的这个瓶花的这么一个方法。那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